好，赶快带大家来关心有关呢凯米台风的最新消息了。告诉您，现在凯米台风呢，它依旧是一个强台的强度，预计要以巅峰之姿影响台湾，所以全台的观众朋友必须要严防。而根据呢气象署呢公布最新的警报单，要带您来看到凯米台风好像真的在台湾的家门口陷入沉思了。因为呢，根据它现在行走的路径，还有未来可能走的路径，你可以明显的看到呢，它其实明显的往南坠哦，而且有开始打转的一个趋势哦，所以呢，其实这就是我们最担心的状况了，因为它只要在呢宜兰跟花莲的外海开始绕圈打转的话，这会拉长它影响台湾的时间，而且呢，它这个核心位置呢风强雨大，只要一拉长影响台湾的时间呢，恐怕这个致灾性的降雨是会导致呢全台湾严重的灾情哦，因为根据呢凯米台风呢上一个小时距离花莲的位置大约只有10到20公里，但是今天晚上的7点钟哦，也就是稍早的时候，它距离台湾反而变得稍微远了一点点。它在花莲的南东方大约是30公里的一个位置上头，是否会持续徘徊打转呢？让人十分的忧虑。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后续会带大家持续来观察，所以要持续锁定进新闻了。但是呢，凯米台风呢，它现在即便它在台湾的近海打转哦，但是它还是一个强烈台风，因为它的中心还没有登陆，没有受到地形的破坏哦，它还有办法维持这个强度。它的中心最大风速呢，每秒53公尺，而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依旧维持在250公里。我们赶快透过呢卫星云图带您来看到，你可以看到真的非常强大，而且巨大。它的长相呢，整个体型算是比较魁梧一些的。你可以看到呢，它中心这个红色、黄色的区块呢，就是它非常核心的位置了。风强雨大呢，预计在稍晚之后，它的中心呢逐渐靠近台湾，就会登陆台湾了。预计会在呢宜兰到花莲这个地带呢登陆台湾之后，掠过了北台湾的县市，预计在明天的清晨左右的时间进入到台湾海峡。到时候呢，各地的降雨才可望慢慢的趋缓下来。也就是说呢，现在这个时间点开始呢，一路到明天的清晨，甚至是上半天，全台风强雨大，一定要特别留意。透过定量降水预测图，我们今天特别呢是短短6个小时带您来看哦。您可以看到降雨的变化哦。今天晚上也就稍晚上的8点钟开始，一路到明天清晨的2点钟，也就是说我们中心位置，台风中心位置准备要登陆台湾的这个关键时间点，你可以看到北台湾山区，尤其是宜兰的降雨要留意，甚至顺着整个台风的外围环流呢带来的这个降雨，中南部地区的山区也是另外一个要注意的重点。而随着呢台风进入到台湾海峡之后呢，反而北台湾宜兰的降雨开始趋缓下来了。接下来是什么？重点就是中南部地区了。虽然呢距离台风核心比较远，但是我们这一次不停的提醒大家什么？这个台风的台风尾非常的可怕，它带来的西南气流的水汽呢，恐怕是会让中南部地区山区有致灾性的降雨出现哦。那我们下一张图继续来看到，来到了明天白天过后呢，你可以看到中南部地区的降雨持续下，一路会下到明天的晚上，甚至呢到明天晚上啊，恐怕呢整个台风已经准备要登陆中国了。但是呢，你可以看到中南部地区的降雨恐怕还会持续下去，这就提醒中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，即便呢台风明天开始要逐渐远离台湾，降雨的状况也不可以掉以轻心。今天明天各地的温度要提供给您。北部地区明天的风强雨大，预计要到明天下午过后，各地的风雨才会逐渐趋缓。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，明天呢降雨几率都非常的高，而且是强降雨，要留意。南台湾的部分呢，明天也因为下雨的关系，所以白天的高温稍稍趋缓，28到19度。东半部地区明天也要严防。离岛地区的观众朋友，明天呢恐怕一整天都是警戒的时间点，越晚可能呢越需要注意风雨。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。